最主要罗莉跟他对战，不，罗莉不是投得很好。哇，不过这个外角球145公里，林立没有出棒被拉掉了。也好两坏，范伯承这棒打得扎实，在左外野方向来看一下飞行的距离，直接上看台了，全垒打。应该是这样子的，打得最好可能是美式足球，那个时候有当这个纽泽西州高中的最佳四分卫，是在春季的这个时候的项目，就是说小朋友如果要参与这项运动的话，应该在春天。外侧的变化球，角度把它放在不一样的地方。直球的对决，打者挥棒落空。他什么时候会出棒去攻击啊？应该蛮清楚的。哇，结果这个140公里的直球进来，是相当有成效。啊哈，又来了、哦！直球进来143公里，梁家龙没有出棒，站着不动。IK 罗莉将比赛的第五次三振。今天单杠指定打击的棒球情人，这个打席打第一球，中间方向，这次陈振威是全落，往后退，往后退，往后退，这个球出去了。有机会，两分打点的全垒打。这个球打上了左半边，滚落速度比较慢一点，新元旭只能够选择抓一垒，结果是抓到了，让乐天的打线依旧可怕。最后这个变化球是掉中了打者，以投手来讲，接下来垒上的跑者走了，这个球要再回传本垒，乐天桃园的双爆垒战术最后是以失败收场。下半富邦希望能够要回领先的位置，这个球勉强出棒打到了中间方向，最后是落在了陈振威的眼前，形成了安打，上回就受到过三垒要回抢本垒，没有问题 safe。 希望能够多增加一些保险分了，这个球受到了挤压在右半边，右外野手没有机会，这个时候范国成绕过三垒要回来抢分，到了340，累积了49支安打，包括两轰。今天罗莉在面对小胖的目前为止3次对局都抓到了出局数，罗莉的投球数现在也刚好来到100球了。七局上半是解决了第一位打者严宏军，现在看起来罗莉要被换下场休息了，刚好用了100球要结束在中华职棒最后一场初赛。今天的上半上是完成了6又3/3局，投出了6次的三振，1次的保送，中华职棒史上第4位达阵百胜的投手。又是一个垒方向的滚地球，范国成拦得漂亮，传给下球不会的赖志源。我想参与到罗莉的最后一战，詹帅应该也有点感触了。这一棒打到了右半边，越过了右外野手的头顶，落地形成了安打，球是一路滚到全垒打墙边。现在中华绕过二垒之后，有继续上三垒的机会，同时三垒上的队友是回来得分了。下据点，曾俊岳，这一球被打到了左半边，左外野手迎上前来，庄永恩抓到了出局数，比赛结束。罗莉在中华职棒赛的最后一场比赛，最后也靠着队友守护拿下了胜利。